你出来啊，这不是什么？又再加，你再加，出鼻涕了，牙齿没长齐。小沙鹅的崽嘛，那么凶哦！我们一起好哦，不跟他玩，不跟他好，好凶的，不跟他好。你阿爸二号啊，是不是？他是阿爸二号，我跟你说。比阿爸还要有骨气，比阿爸小，但是比阿爸有骨气，可以的。小沙鹅，吃饭，他们还不懂吃，是不是？好可怜哦，就你一个在那里，我们都在这边玩，是吧，小沙鹅？出来，快点！别怂啊，怂啥？啥好处都没有你的份，再怂再怂。小沙鹅太怂，这小沙沙。小三三过来，帮你起名字啦！过来，你们三个领名字啦！小三鹅，带他们过来。你最大坨是不是？以后你就叫坨坨，大坨，你最大坨，坨。小三鹅，你觉得他们叫啥好？嘿嘿嘿，小三鹅瘦咯，这小眼睛，嘿嘿嘿，咋瘦那么多啊？哎，大坨，你干嘛 ？Hello， 怎么变成叠加包啦？这个小怂，我来会会你的真面目，你还怂吗？你刚不是见到我就跑吗？还有莎莎，起名字喽，来喽来喽！你长得像小沙皮，你看你这爪子够大的，你就叫莎莎，知道吗？有你叫莎莎，这叫坨坨，一大坨坨坨，你叫什么？你呀、啊，你这怂怂，怂怂就是你，怂怂，你，准备溜了，哎，哎，坨坨，坨坨走路最可爱，坨坨，在那里，坨坨过来，坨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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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跟我最好，我看看坨坨有眼睛的吗？看看，坨坨没眼睛是不是？小沙鸡。偶遇回来的小烧鸡。